皇上性情大变，其实是灵魂被换了，实际已成另一个人。交出噬魂杵，饶命不死。属下确定那是噬魂杵，并以阴元杵的名义送到皇后手中。你说真的是阴元杵起作用了吗？皇后她疯了。你说我们是怎么互换身体的？还得想办法去百花园找，那里是这件事的起始。 也是这件事的突破口。站住！站住！救救我！岂有此理！现在金府也来报，燕妃妃早已不知所踪。他们一定是奔着阴元杵而来。此祸害人，必须销毁。我们小看了皇后，她应该看出了更多。一切都在本王的掌控之中。明天凌晨起事，我等共商大事。